啊，你每天的标题都一样哎、欸。对啊，台股真的得了不会跌的病啊，就真的不会跌，当然标题要一样。真的，我们一切一切预告在前面，而且在起涨的这一两天，就告诉你第一天、第二天告诉你会轻轻涨，一直涨，一直涨，涨不停啊。15天涨了14天，哇，这一路上来都快要1500点了，超强的。对，还有呢，我们的股票也很厉害哦。你看哦，像联发科今天最多涨了19块钱，股价来到了19个月新高了。威盛连七涨啦 ,22 年新高价咯。艾普今天也创高了 ,21 个月的新高。哇，真的太厉害了。所以想问一下投资长，你的标题是说这一天就会回档，真的吗？哪一天回档？这礼拜有一天会发生好多好重要的事情、哦。这个事情如果发生的不好，那惨了，发生的好，待救补，行情还会轻轻涨啊？什么会轻轻涨？是哪一天？还有今天有跟大家讲，我要进去一档股票，四海皆兄弟，这什么股票？我会暗示的非常之清楚，我要告诉你所有的标股长的是什么样的形状。今天荣耀华尔街你不看一定可惜。大家好，我是怡慧，欢迎收看荣耀华尔街。今天是11月21号，台股上涨206点，收在17416点。美国股市呢都在等待感恩节的假期，还有哦，明天凌晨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就是联准会要公布最新的会议纪要了，以及辉达的财报也要公布。那么辉达的股价呢已经来到了历史新高，微软也因为火速的延揽 ChatGPT 奥特曼，那么也推动它的股价来到了新高。那么四大指数啊同步收红，而台股方面呢也是气势如虹。今天由全王台积电领军上攻，那台积电股价涨了8块钱，市值也回到了15兆。那么联发科呢也上涨了14块钱，那么今天推动了股价台股的指数上涨了206点，距离前高17463点只差了42点哦。后市盘是怎么看呢？我们要交给经济日报选股冠军、纪录保持者，同时也是全台湾 LINE 粉丝人数最多、演讲讲座场场爆满、最受欢迎的分析师郭哲荣投资长。投资长好，一位各位朋友大家好。哎呀，投资长，投资朋友，现在很多人看我节目哦、，Magic， 我说你不是变魔术，你是活生生的变出奇迹来，创造奇迹的人。哪一个分析师在台湾股市最低点的时候直接告诉你低点已经过了？只有你。哪个分析师像我一样还告诉你台湾股市接下来会一直涨一直涨一直涨，得了不会跌的病？ Only 今年 Only 什么？ Only you。 今年只有两次是一直涨、一直涨行情，我全部抓到了。对，剩下都是 copycat、模仿我。对，这声音怎么这样讲？不信你回去查，哪一个人敢跟我赌100万得了不会跌的病？这是我第一个讲的。嗯，真的啊，你说是台股的医生嘛？哦、台股什么时候发病？我就讲过这句话了，大前年几年前，真的台股的医生，对不对？嗯，对啊，什么时候会发这个不会跌的病都知道。这一切一切都在前面、你说来。好，其实这一波真的很厉害哦，头奖你从那个15975这个第四季的低点就先预告大家了，是。然后呢，一直涨一直涨，从那时候开始哦。台股呢15天当中涨了14天呢、欸、一共涨了快要1500点呢、欸。请问你啦 拜托给我看这画面啦，请问你，不好意思。好。美丽的主持人。这个你相信台股会这样涨吗？有哪个分析在这边告诉你就告诉你这边就这边就这边、就这边，我请你告诉我，就这边告诉你就是会一直涨，然后低点已经过了。直接告诉你第四季低点过了。就只有你啊。投资没有。你现在知道我跟别人差别啊，我不当分析师我赚更多。关起我就赚完了。真的。所以你现在相信我财富自由吧。难道你要看报纸，每次看报纸啊，有个分析师 做台湾五十可以赚1000多万。有个分析师债券 ,ETF 可以买在这历史最低点的那一天，历史最低点的那一天。真的诶、这都是报纸可以报道，而且实在的报道，我不像别人秀那种对账单秀，假的对账单赚钱才秀，训掉了。你就要有本事像哲哲一样
要买之前就直接跟你讲，我要买，而且要秀对当当，当天要秀、嗯。你信不信？过了十年，还是只有郭总敢做这件事情。嗯，因为那不是一般的人承受压力。可是我喜欢，因为我天生适合股市。来，你继续说。好。其实这一波啊，有跟着投资长一起进场操作的会员们，就有精准的抓住这一波快要1500点大行情呢。所以我们要先恭喜大家，大家都有赚到钱，至少你没有空手啦。真的，陆宝山空手而回，就会哭哭了。对，最懊恼的是空手而回，或者你去相信那些做空的老师。对啊，去年骂我那些人，嗯，现在害你最深。是，重点是他一辈子也不会拿出他真的钱来说，他从股市赚钱，真的、啊，他只会赚你会员钱。嗯。这是事实。是，来，你继续说。还有就是，我们要讲一下我们的股票喽。是，像今天呢，我们的压身家、身家电子盘中涨了 3.5% 哦，这个感觉有人在拉这个股价的感觉。不错，还有压身家这个名字取得不错、哦。对对对，你继续说。来，还有呢，联发科刚刚有跟大家讲嘛，今天盘中呢最多涨了19块钱哦，股价已经来到了19个月的新高了。还有威盛更厉害了，威盛涨涨涨涨涨涨涨。7个涨哎、欸，连七涨哎、欸，哇，股价来到22年的新高嘞、欸嗯，太强太强了。还有呢，爱普今天股价也有创高哦，是来到了21个月的新高，嗯、只是尾盘有点软脚，所以我要赶快请教一下投资长哦。台股呢，15天当中涨了14天，涨了快要1500点，还会再涨吗？那我们的标股像威盛啦、啊，像爱普啦，每天都这样飙飙飙，还可以继续进场吗？我们有说过少一段，我刚才 re 稿的时候，好，没事没事，你就先破梗了，好，没事，好，我要跟大家讲，可不可以再进场？等一下节目慢慢跟你讲、嗯，好，慢慢跟你讲哦、嗯，因为你看你白问了我那么多问题、哦，因为我把节目最精彩留在后面啊，可是投资没有，我先告诉你一些重点事、嗯，来，今天我先问大家一件事情，来来来来来来，啊，因为对你们真好哦，都先破梗，我先跟大家讲一件事情。你有没有听过一件事情，就是行情总在半信半疑中成长，在欢欣鼓舞中落幕，在希望热络中毁灭。嗯，我昨天怎么说的？我说直播人数还没3000人，是不是怎么样？不用担心，对，因为这一波台股我最准。是，居然大家还在不相信我，等到什么时候相信我？嗯，等到联发科1000多块了，直播人数都3000多人了。全部人都要报答我郭总的事迹的时候，我要绕跑，就像那时候我卖在 AI 股最高的时候。哦，对，嗯、就是一样。对，你听懂吗？嗯，这一波怎么样？有我怎么样？嗯、马首是瞻。对，你看其他分析师、嗯，不如看我，因为现在其他分析师都在看我节目。嗯，你知道吗？嗯，事实上，其他分析师看我节目，很多人，现在很多人是。那我也不会特别去攻击别人，我只会讲一个现象。你想看你要找分析师，我要讲一件事。你看所有人的节目，哦，摩尔的品质、分析师的品质、嗯，我敢不敢保证？其他我不敢保证。是，其实实际上现在也是我们会员人数说最多最好。对啊，嗯、我们投顾界最大。对，这是事实。你去问其他人都会这样讲，好不好？不然网络上不会那么多人批评我们。嗯。可是你去问一件事情，摩尔的老师，我品质可以保证。可是除了摩尔以外，我请问你一件事：哪一个节目不是先跟你讲恭喜我赚钱，每天都涨停？好，那如果他这么厉害，比巴菲特还厉害，我每天都可以涨停。巴菲特还不一定每天涨停、嗯。那为什么？照理说大盘只是比涨跟跌啊、嗯。为什么有些总经大师每天一堆总经，然后不能告诉你台股得了不会跌的病、嗯？为什么不能在这边告诉你台股得了不会跌的病？是啊。你告诉我嘛。嗯。为什么只有我知道嘛？对啊，为什么全台只有知道？你可以看到几百位分析师。几百位财经 YouTuber 跟你讲他赚了多少钱，可是他不会像我一样在低点的时候，我们看到17号的时候，你看现在有21号、嗯、你看从7号从11月初、哦、连喷5天的还告诉你哦，得了不会跌的 病对，还会再涨、嗯、真的、哦、如果今天得了不会跌的病，明天就没涨了，是不是我丢脸了？嗯，不是，你看说几天？15天，15天涨了14天、欸、过了10天以后、啊、又变成15天涨14天，嗯，过了10天呢，过了10天以后10天又涨9天，多夸张 Amazing 的行情，可只有我抓到，嗯，你看到多少人讲总经那些数据，然后哇，跟你要花很多的订阅费用，哇，哎、欸，那个几千块也很贵，哦，是啊，结果都是错误的资讯、嗯，有用吗？有用吗？你光看我的节目，你做期货赚多少钱？嗯，我今天让你知道折粉要站起来，我今天很嗨，嗯，那我知道今天也有一些折粉很紧张，这啊，今天爱普怎么样？
明明在创新高，爱普怎么样？代表你的爱普是买在450，你买在400是爱普，你不是跟我一样，你买在200多的爱普，你知道吗？哦，你听我说什么吗？懂。他的爱普跟我的爱普不一样，不一样哦。或者则呢，那个威盛拉起来，我好紧张哦。你的威盛，你不是跟我一样买在100元附近，你是买在150元的威盛，难怪你紧张。来，则粉站起来，好，让他们知道哦，我们不是攻读生。来，为什么不是攻读生？那么知道我们折粉多少多夸张多夸张？来，今天的标题哦很简单，说台股什么时候会止跌？对，哦，这句话是有点吓大家。等一下跟你讲发生什么事情，好不好？好，我要折神，折生日有天天讲。哎，你怎么知道我生日会推庄？真的，最快礼拜五，好不好？哦，好，11月1838000。哦哟，这个是哇，有点 exciting， 好不好？威盛加200，来许愿许愿啦。今天就是这样子哦，看了一轮节目，我有哲解大盘能力胜过其他分析师，太神了！哎，你那个中文哦，那个可以这个来放大，我有哲解盘能力胜过其他分析师，你这意思中文要写好，是哲只有解大盘能力胜过其他分析师啊？哦，你懂吗？或者是说只有哲有这个能力啊？就是唯有哲，应该是只有哲有这个能力啊，好不好？哦，外资买420亿 ，Amazing！ 我是不是说来来来，我只要讲这东西，邱老师买盘。然后你看很多老师说，哎呀，我跟你讲啊，新台币升值有没有？我跟你讲，只要新台币升值，外资就回来了，这个什么逻辑啊？对啊，你用结果来导另外一个结果，这叫同时指标。嗯哼哼哼，外资买台股，当然台币会升值啊。是，你们都一直被那种若有似无的技术分析给骗了，难怪赚不了钱，因为他们跟我团队的天赋差太多了。哦，全台湾对研究团队最机车的就是我。最敢给也是我，我跟大家讲，最敢给也是我，所以有时候我试一下，我跟一位说不好意思，有时候可能我零压那个太强了，音量太强了，有时候你讲话反而比较紧张，失去了在中视的主播的风采，因为可能我实在太矜持了，气场太强，所以我跟大家讲就是这样子，所以我可以达到一个最好的绩效。你们都被他骗了，哇！我技术线型站上季线的翻多，那都似是而非的结论。那我是不是讲过，我是那是掉大力，站上17000，一堆人讨论，站上季线的翻多，你干脆讲站上16990点，那才会站上17000，是不是事实？是，这也是不是废话？是，你要这种废话，然后被骗了十几年，难怪股票赚不了钱，那都是话术。我再讲一件事，那些人这么厉害，为什么不像我？来来，这一天11月2号是起涨点，没错。你来看清楚哦，11月2号起涨点哦，没错吧？对。那台股等于11月1号买最漂亮嘛，对不对？哦，对啊。你看一下我证券对战单，这是永丰的嘛，对不对？对。永丰不可能跟我造假吧？哦。永丰跟我一起造假，我给你10亿啊，不可能啦，好不好？没问题啊，不可能哦，我给你10亿啊，哦，我不像有些人说哇，我给你多少钱呢？我简讯造假，问题是那个简讯没有人看到啊。是啊。那个简讯是你自己的、啊，无法举证，讲那些似是而非的那个。那个没有必要，你信不信他就不敢赌我这种东西。是，来，我其实我都知道那种话术的差别，只是我不想打太大力，因为我不要针对一个现象，我已经成为第一名了，我只要告诉你我跟别人的差别是什么。你不要看我这很臭屁，其实我花很多努力。11月1号有没有看到？有。11月1号有没有看到？有。11月1号是不是买美债 ETF？ 是啊。你知道今天美债 ETF 我今天赚到什么？170万。我要不是汇兑损失，我现在赚300万的。哇。可是我没关系啊。你们现在不用讨论什么国民党柯文哲要让 3%、6%， 我让你 10% 啊，汇兑损失我就先让你 10%， 没关系，所以说让你 10%、我在乎吗？没有。I don't care， 这是人梗啊。I don't care， who cares？ 要加 S 啊。Who cares？ 谁管？我更不在乎。哎，你刚买最低点哦，1000万买下去耶。哦，这1000万。对，谁敢笑我这样对账单？哎，错了，不要笑哎。那十月23号是国泰20年美债，也是元大20年美债上市以来的最低点哦。10月3号，你看啊，哦，好刺激哦。你去看，对，来，00687B， 是吧？10月3号是最低点，哎，是。你看啊，再看一次啊，是最低点。对啊。你再看一次，这过了一年还是什么？最低几号？10月23。好，过了2000个日子，大概6年。还是几月几号？10月23。2023年10月23号，这个有标志，就代表着有标记，代表是最低点嘛。对啊，最低点那一天嘛。所以我买在2023年10月23号上市以来，这7年上市以来，跟元大美债上市以来
历史最低点。嗯，太强了。所以我让我会员赚50%刚好而已，嗯，好不好？对啊。哦，看一下，威盛第一次赚多少？嗯，35%。哦，35%。有没有？有。看你，看清楚，拜托你，看清楚。55%嘞，是真的很臭屁的。我不好意思，我很臭屁，可是我一定要让你知道这一次我完胜别人差多少。来，我们看一下，念一下。好，恭喜2388威盛股价连七涨，今天股价再创下22年多新高，获利已经超过55%，手上持股获利续报。来55，我跟你讲，我爱普，我要给你来到520，好不好？好，智源来到520，威盛再赚52%。今天密码来，那么看，泽泽解大盘能力胜过其他分析师，对不对？对。你看外资是不是邱老师买盘？是不是邱老师买盘？是不是？是不是邱老师买盘？是啊。我是外资邱老师买盘，连出讲的话被人家笑，有什么好笑的？他卖2.2兆，哎，他还我1兆就好了。嗯。所以外资疯狂的，我是不是说两岸资金行情来回来了？对。两岸资金行情回来了，我要告诉你一件事：两岸资金行情回来，我会大胆预测，我认为，嗯，哎，我不敢讲100%了，我觉得最后可能是柯郭和或柯郭配打那俩。哦，你知道吗？嗯，因为柯文哲他也是统，也算是谁统计专家，每个人统计专家，吐来吐去我不管的。可是他一定有算过柯文哲柯侯配的胜率是最高。对。哦，可是他们不愿柯侯配，嗯，会变柯郭配，柯郭配跟赖清德会值得一拼。嗯，我去看所有统计数据，嗯，我也是统计专家，嗯，我不跟你们开玩笑啦，哦，我是真的统计专，我真的统计还是很专业的。有啊，有哦，怎么可能不专业呢？我是告诉你，因为我要了解鸿海啊，嗯，到时候柯郭和柯郭配，鸿海就会喷出去的，哦，除非对岸不满意，觉得你还是来搅局，嗯，你听懂吗？懂。不然鸿海喷出去，我是买鸿海，嗯，啊，你们绿的你们也不要生气，我只是觉得我在看戏而已，好不好？绿的我也有投过，你因为这样就不喜欢我，那你太肤浅了，哦，嗯，是不是？谁会讨厌红色？红色不是对岸涨停板，涨停板呢，啊？对啊。来，邱老师买盘有没有讲？有。来，那今天来520来，对对，我们讲520来，520来，520来，加520吗？我不是工读生，有看到想要成为核心会员，来，哦，今天来，我不是工读生，我想去摸打工，我摸的是业界薪水给最高的哦。是哦，来哦，欢迎，我跟你讲，业界多少给多少，我再加，只要你是人才，我最怕的是你不觉得，我最怕的是那个你还不是人才哦，不好意思，讲话比较直接哈，哦，我很敢给，好不好？嗯，哦，没关系，只要你敢努力，努力也是个人才啊。嗯，好，哦，你懂吗？哦，光开聊天室就佩服泽泽，没有啦，也还是有人会开啦。我不是工读生，来来，哎，欸，今天520要洗板的，哎，洗板什么520？有有有啊！许愿泽泽生日优惠标股，赶快快先来看520哦，520，泽泽是政治面买股票，什么都买，好不好？统计是，哎，欸，今天不够嗨哦，我是工读生，你反讽的啦。好啦，520啦，加520，欸，今天不够嗨，代表行情会喷，涨200点还不够嗨，哦，那个没有砰砰砰砰砰砰砰，对对对，没有那种心跳很快的感觉。哎呀，咋没意思啦，不给我面子啦。有啦，来了啦，动起来了。没有，我要休息了。啊，你要休息。真的吗？动起来了。啊，没感觉啦。哦，我不是工读生，看泽泽4年，你们看泽泽4年没有？有没有准不准？准啦，准啦。哦，金明坤先生，哦，翻翻图嘛。对对对，翻翻图。嗯。医生当总统520。嗯，那这一次还是医生。没有嘛，侯友宜民调比较低，这是事实啊。你们国民党不要生气，好不好？嗯，哦，来。来，哎，520加起来哦。我是工读生，不要反讽，人家认真久了，人家真的以为我们是工读生。哎，欸，520，哎，欸，今天不开，我看一下今天直播人数，应该没有超过2200。来，1800，你看，难怪那么少，你不觉得很讽刺哦？这一波从头对到尾，居然直播人数越来越少，难怪。来，再看一次复习华尔街名言，来，哦，行情总在什么？绝望中诞生，在半信半疑中成长，在希望乐若中毁灭。对，在欢欣鼓舞中毁灭。来，再给你们最后一次机会，来，赶快，赶快，给你，嗯，给你，哎呦，加油，动起来！好了，没关系，知道那么多，你知道全台湾最有号召力的习惯。对呀，啊，哦，我们这些会员真的很多。嗯，好不好？我领刚好路过。哦，泽泽每天都在涨，已经涨到不嗨了。哎，涨到不嗨？他们不嗨了。对啊，你们好奇怪啊，哦！我跟你讲一件事，你不要去想，散户为什么赚不了钱？嗯。你想的是，对啦，郭总都是你对啦，你都是你买的最低点啦，已经1200点还会涨吗？哦，会有这种想法的人赚不了钱。嗯，股票中长期反就完善，你听懂吗？嗯，会有这种想法的人买房子，你也都是买在怎么样？不想买，乱买一通，买在高点，买在你受不了，嗯，你才买房子啊，都这样子啊。哎，啊，房子怎么一涨？房子不就跟养乐多一样，不就跟大肠欧阿米酸一样，不就跟阳春面一样，嗯，东西越来越贵啊，不就跟股票一样，
就越来越贵啊！你每天要找低点卖高点，奇怪，你为什么要预测行情？错误的想法就觉得哇，涨了一千多点，对，这都是你对啦。正确的想法是上面还没一千点哦，有。只是我告诉你这样的风险什么，等一下再跟你讲好不好？好，最后要跟你讲一件事好不好？赶快给你卖关子。哎呦，可是风险什么？先看获利什么？四海皆兄弟。哎，四海皆兄弟。四海就哇，这边喷水喷水，哎，哎，我不要给你乱给你一些梗，免到时候你再乱猜。四海皆兄弟什么股票？这个你就哲哲你讲的这种道理，哲哲你真会 say 梗。我跟你讲，你信不信？1800单股票要我取个名字，我都可以取。哦呦，而且很快，你不去会议会，我是想梗想的，想梗想很快，大概一分钟就可以想一个梗。嗯哦，福利社大部分梗80%这样梗，是啊，是整整在想，好、甚至90%，不夸张嘛，对不对？对。哦，我想梗非常快啊、哦，这跟大家讲哦，来啊、哦，不止解盘解很快，其实很多人说啊，哲哲你真的节目上好会表演什么？其实我节目上花的时间没有很多。大概花20-30分钟，福利社比较多啦，福利社比较多，所以你看我这人都是牺牲我自己照亮别人，是哦，哎，福利社这其实那个 CP 值不高，因为花太多时间了，可是我还是觉得大家能成功一起成功没什么不好，是啊，哦，我自己的节目反而很短，花20分钟内，啊，这怎么那么短哦，哇，你怎么准备那么多资料啊？当然啊，研究团队强啊，啊，当然啦、啊，我如果我一天花个3个小时，又做节目，然后又做福利社，又福利社也3个小时啊，干脆我都不要选标股就好了，重点是股票要涨、啊，真的真的。哦、重点是股票要涨啊、所以你看我节目还这么精彩、先跟大家讲，来来来，来再看一下这件事，那么520，那么老 AI 广达、伟创、技嘉、麦芽好重，来，明天有机会怎么样？解锁，解锁、哦，因为这一次不期不待，而且 AI 股怎么样？啊，可是这一次解锁，你记得这件事好不好？来来来，先跟你讲老 AI， 很久没讲对不对？对，明天有机会。哦，我们昨天。我们在这一两天要录的节目嘛，对，刚好今天晚上播嘛，福利社，我告诉你，有一档 ETF 特别加码广达，是不是？对，要看今天晚上的节目，看今天晚上福利社，没关系，等一下我先给你破个部分哦，好，要破。那等一下下个阶段我告诉你哪一天是最危险也是最安全的一天哦，台股涨到什么时候，好不好？哦，中场休息，来电0806688085，来，你自己想一下，你哲哲是不是你看过你最认真的分析师？Yes， 是，哲哲是不是没在请假？哎、欸，对，就算出国照样录影，对，而且被你给你预录的，我很讨厌预录的，干什么啦？生病也录影，我在膝盖受伤，还有在医院录影的、欸，是，你去找一下哲哲医院录影的影片好不好？这个哲本都讲过了、为什么？为什么？为什么？就是、再加上我自己做股票，我自己做期货，都赚的比你还多很多，为什么我要当分析师？因为我把你的成功当做我人生的成功，我把你的赚钱比我赚钱还开心，我用行为表示。你不要用嘴巴，为什么我会觉得郭台铭会退选？因为他就没有来参选，他就没有竞选活动，他不知道退选的吗？行为代表一切的一个人，不要一个人看你说哇，他嘴巴说他老实，他哪里人或哪里人做哪些事情叫老实，叫做他很认真，叫他很努力，不是我行为告诉你，我要进什么股票，我就告诉你。50%，因为什么？我就是不预测行情。哦，台股为什么要预测涨几天呢？就是因为一直涨啊。对啊、是不是？除了我等一下跟你讲的事情啊，威盛有没有3-5法则？有没有到？有，跌35%买，现在赚70%。哇塞！所以我赚55%刚好而已啊。哇，超强！你说不定赚的比我还多、哈！你没有赚的比我还多，因为你可能买的比我低，可是你赚点就走了，那你更要参加我行列啊。所以等一下休息一下，我跟你讲很多八卦吧。我跟、我刚才说要讲什么八卦，忘记了，跳太快了。然后休息回来，我要跟你讲更多八卦。哦，好。还有什么股票？很危险、就是，什么股票 safe？ 台股要涨哪一天？可是中场休息，你想要买什么？四海皆兄弟这一段，哇，这个股票，嗯，你要来电洽询0806688085。好，不要问我脸书哦，这是新的标股，假的 对， 对，这是最新的标股，这是最新的标股，是哦，好不好？之前不是艾普第二块变奇迹吗？而涨了，涨了20-30%走掉了，是哦，是哦，我不乱盖排骨了哦，好不好？好不好？还有一档股票啦，你们前天不是跟我讲说什么那个什么哈尔滨吗？哦，哈尔滨，其实哈尔滨什么股票，等一下我也可以跟你讲啦。哦，之前要先排了吗？哈尔滨要先排也是可以啦，哦、把哈尔滨这个给你。其实哈尔滨股票就是我之前股，就是我在讲的股票啊。哦，大家先开牌好不好？好好、哦，你要给他准备字卡啊、哦。顺便跟你讲、哈尔滨啊，这真讲的最有道理。哈尔滨啊，可是四海皆兄弟，我有一段时间没讲这档股票了。哦，是，这是新的名字哦。哦，新的名字。等一下休息一下，先跟你讲，我以前盖牌那个哈尔滨什么，你发现原来只是盖牌每档都是标股。哦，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好，今天有最新的标股，四海皆兄弟到底是谁呢？还有什么最新的标股要告诉大家的？我们赶快有请投资长喽。
哦，请投资长啊，哦，你刚才中场休息的时候，你还说什么？我穿了粉红色的，就是大家都很好奇啊，就是因为涨台股已经连涨了15天嘛，啊，你西装大概15天当中都穿了14天嘞，是啊，所以你有没有闻到一个味道，赚钱味道？你知道什么赚钱味道吗？是啊，因为我已经有15天没有换西装的，没有洗了，没有洗了。你们都逼我要穿粉红色西装，是啊，穿的又就一涨，好啦，就是有对有就有赚钱味道。我们15天有14天里面没有洗，真有味道的男人哦，没有洗哦，真的没有洗哦，所以这个真有味道男人，这个我喜欢这句话。不开玩笑的啦，我其实粉红色西装就有三四套啦，同一件而已啦，哦，这开玩笑啊，这个是博君一笑哦。我先跟大家讲一件事好不好？来，哈尔滨什么股票？刚才先跟你讲吗？有哈尔滨嘛？对。哈尔滨是不是全中国啊最容易下雪滑雪的地方？对，是不是很冷的地方？是不是？嗯，那什么意思？就在中国吗？就在中哎、欸，因为它是中国最冷的地方嘛，很多雪中国最冷的地方，中国最滑的地方，最滑的地方哦，中华哦。哎、欸，是啊，所以我就不懂之前有人吐槽我这个哈尔滨怎么讲啊？奇怪，哈尔滨就每天在涨，那怎么讲？都来乱的，你都要听二手简讯，是，你要听二手简讯哦，听网络简讯哦，听整个免费简讯哦，你不如不要听哦，听一半不如不要听，懂不懂？懂。中国里面最滑的不就是滑就中华？有没有道理？哦，有哎、欸，我造假吗？嗯，会员都知道啊，嗯，造假我直接下台啊，是不是？是。我那时候就一奇怪很困惑啊，你又知道哈尔滨什么股票？所以你看到我盖牌股基本上先开了，哎、嗯欸，我盖牌都先得开啊，不是人家有些人。哇，讲一讲就没有了、哦，对对对，是不是？像那时候压身价也跟你讲，昨天有人说压身价怎么样的？哎，我不懂哎，在这边你问我压身价从这边涨到这边，然后你昨天你问我怎么办？还好吧？代表你买在这边啊？对啊，代表你不是跟我一样买低点啊？是，你听得懂吗？这就是你的问题，所以你一定要参加我行列。好，我还是要告诉大家，你拜托你参加我行列，你只问一件事，在这边哪个分析师直接告诉你哦，讲涨停板谁都会啦，我只要每天买30档就好了。一个月下来，我就买660单了。Oh. 台湾股市三分之一超过我都买了。嗯，那我有没有涨停？当然每天涨停啊。哦，那么无聊、啊。哦，红色花掉。来，我们看一下哪个分析师啊，在这边啊，对，直接预告台股怎么样？台股最低点已过，没错吧？嗯、哦，这一根嘛，对不对？是，对不对？我们来看一下重播，嗯、快一点，快点，快速看。来看哦。好。看重播，有你会吓到哦，好不好？嗯等一下，看了以后觉得哇，这是来自未来，要起鸡皮疙瘩了。我要强调你是什么？全年我那时候讲错啊，说是第四季，哦、是啊，半年、嗯、下半年的最低点。嗯、你看15975就这边啊，不是吧？嗯、是啊，第一根红 K 嘛，嗯，上低点已到了15975，非常有机会，就怎么样？就是今年最低点了。哦，是今年吗？不是，第四季下半年最低点，第四季、哦，第四季，不好意思。第四季，嗯，所以从到尾还是回到我的第四季，没有，嗯，最低点，对，好夸张、哦，你看那时候已经开始穿红衣服了，到现在多了一点男人味，我领带每天在想，你知道吗？你看到我发现，因为其实领带要配西装，你知道吗？哦，已经快配完了，哦，已经快配完了，因为你有些不适合粉红色的西装，你知道吗？哦，蓝色的也不太适合，你知道吗？有点黑又不太适合，你看那天还穿不一样的，有没有？嗯，都已经不一样的哈，今天穿 pink 对 pink、哦哎哦，来 Blackpink 我都了解，谁要签约谁不签约，你看、哦、我什么都了解，你知道吗？这、哦、这是个知识狂，我24小时哦，其实我都在摄取知识。对，哦，所以你同样的钱，我问你同样的会费几万块，你要不要找最划算的？嗯 ，CP 值高的嘛。当然，很多人为什么喜欢苹果的手机？苹、嗯、果手机很贵啊。对啊。可是我不用一直换呐、啊嗯，你懂吗？那所以有贵吗？你要买一只烂手机，然后每年换一次吗？那当然不要。然后才能宕机吗？嗯，不要。你懂不懂？嗯，像华硕以前有几千块手机，为什么大家最后不想都换掉了，卖不好？我买几千块手机，对，很便宜的，我每天宕来宕去的，就不好用，对不对？你就不好用、啊、怎么办？没有，我是说真的，我们不是在攻击，我喜欢华硕的那个笔电啊，对，对不对？我喜欢买华硕跟宏基的笔电啊，所以我爱用国货。可是大家在乎的是 CP 值，嗯。CP， 所以我同样的会费怎么会贵？对，你不要说我现在哇，这我几千块的订阅费，加一加一年也是好几万呐、啊嗯。然后嘞，给你一些完全不重要的资讯，很重要吗？给你完全不重要的总体资讯，然后你觉得你好像骗自己学到的很多东西，哇，我都学会总体经济的，那你不如直接学会 CPI 就好了，是不是？我这样讲没错吧？嗯。那他们那些人，我只问你一件事，有没有哪一个人
像台币是不是涨？对，大涨嘛，对不对？今天强升两角多，对不对？嗯，哪一个人对不对？在台币涨最多的时候，32.4的时候，对，你看哦，最高在32.44多嘛，对不对？嗯，我换钱汇率一定换不好嘛。你那时候去换，来看一下我数据，我看一下，我连我账号都给你汇外币账号，有啊，一美金一万美金换一台币，已经换到31.4，有没有？差一块了，嗯，换一万也差一万块了。哇，你看，我还说，因为我还跟你讲说，我美金不多，我全部换一换的，对，哦，我该投资就投资了，你懂我意思吗？啊，哦，有没有？这账号没有骗的吗？对，32.4嘛，有没有？对啊。现在31.4，厉不厉害？哇，我账号都给你看的。嗯啊，你要不要看影片？来看影片，来要不要？看的影片起鸡皮疙瘩。你看啊，这是影片哦。看图片会造假，很多人对账都假，对不对？你看一下影片。影片不会作假。影片应该说影片作假很难的，哦嗯，不能说不会啊。哦，是。哦，我们要讲，你看，跳出来讯息嘛，别的老师的讯息都有，嘉嘉老师讯息，你看，我每天接收很多的资讯，知道吗？嗯，真的。好，等一下你看，等一下有别人讯息跳出来了，我是要告诉你这个，你看不出来，看不清楚没关系，我看已经放大，我只告诉你这是影片，好，这是我把我的手机测入，我去买一万美金的32.4，有没有看到？有，哦，我快点吧。嗯，你看，还有疯狂股市福利社又跳讯息了。对啊，我一天哦，大概400则讯息不为过。所以你要找一个人 handle 一切，你看要跳出来有没有？嗯，有。博通老师的讯息有没有？有哦，有没有？这都是一样啊。哦，哎呀，有没有32.4？你看到32.4？你看是不是才一分钟才一分钟影片，对，就跳3-4折了。哦，我一天400-500则讯息很正常。所以你要找一个能接收大量资讯的男人，好不好？是啊，就是我。嗯，32.4，你看到没错吧？我们需要放大吗？这个影片蛮好放大，大概就这样，看得清楚吗？对，可能手机自己没关系，没关系，那至少是影片蛮好骗人嘛，对不对？对，很难骗人嘛，对不对？问你啊 ，ET 啊，你也是后制的，你觉得后制影片是不是很难？难度比后制图片来难很多，而且基本上很难，对不对？是，对啊，影片比较困难，非常困难的，啊。而且重点是，嗯，我没办法造假，因为我当天换，嗯，我当天换给你看。对啊，我当天换，我当天播影片，没错吧？对对啊，你自己回去看那一天好不好？嗯，哦，这就跟你讲了，好不好？32.4，永丰的那个汇率有够烂的。哦，我跟你讲啊，什么国泰还比较好哦，换美金不要去永丰换，哦，我讲话都很直接啊。是啊，永丰一的，十几年前也不错，现在很烂的，不知道什么时候它能容易淡掉啦，哈，哦，那个日期有点有问题啦，哦，不要说很烂，普通烂我还是喜欢它啦，好，哦，我是没时间去学 XQ 像更好一点哈，扯远了，所以我讲话都很直接，嗯，哎，所以股票来了，我们看到，哦，啊，现在几分了？好，最后差不多40分的提醒我，我要讲那个最重要的大事迹，涨，哦，到哪一天要截止。好，哦，那我们刚才威盛是不是来？不要威盛，不要播重播啦，威盛是10号，是不是10号？对，是不是？你看我哲哲喜欢追高还是不喜欢追高？不喜欢吧。可是我在威盛我是追高，因为我买108，我追127。哦，为什么？因为如果再不买就来不及了。哦，11月10号那一天什么日子？公布财营收，还有公布什么法说会？法说会。那我们10号我们来看一下哦。十号2388的威盛在这边。哦，哇，我来不？有起涨的那个嘞。哦，哎，起涨点哎。对啊，买在这边哎，好强哦。现在很多人都有威盛啦，威盛真的都讲得很厉害啦。嗯，都讲得比我厉害，那我只问他一件事，我只要一件事，你要参加我来参加他的两件事。十月我不知道他有没有，有你也可以参加他的。嗯，10月19号跌的时候有没有讲的威盛？我有讲哦，有。10月1、2日，10月6号的时候，对，10月19号，嗯，哦，这边10月10月18号，对，涨停隔天跌停有没有讲威盛？有，我有嘛？对，有。10月6号涨停隔天跌停有没有讲威盛？也有，我都有。如果他也有，你考虑可以参加他的行列，你不一定要参加我的，因为我现在会员很多，我平常心。嗯，就像你现在哇，要清代，哲哲，你可不可以便宜一点？我说，现在是一堆人要捧着钱要我参加会员，你还要我打多少折？你懂我意思？我都不勉强的。是啊，因为真的很忙啊。嗯，因为其实你们会发现到，不论是美债的 ETF， 我砸钱买在最低点，对，今天赚170万，对。可是我跟你讲，如果是不考虑汇率，你有没有想过一件事情？嗯，如果我买的是 TLT， 我买的是美国的公债 ETF。我跟你讲，我是在永丰的，没有那么多美金。可是如果我是买 TLT 美国公债的 ETF，嗯，等于是美国上市的嘛？对，我会对损失吗？没有。但懂我意思吗？嗯，我故意赔给你看的。嗯，我都知道会损，我不是事先，我不是事后跟你讲，我是事先跟你讲我会对损失哦。对，所以我暗示我早知道台币会升值了，不然我干嘛是32.4换，嗯，把美金换台币？对，多恐怖啊！嗯，我是真的比国民党、比柯文哲烂的还多，我是故意烂10%给你的。嗯，
你有看我节目都知道，我没跟你胡扯。这就是为什么我自信。当去年很多分析师在骂我的时候，我直接一句话，不需要那么多废话。嗯，有本事我们来选股比赛，不需要那么多废话。我做多台湾五十，你想做空做空台湾五十，看是谁害了谁。嗯，你不需要攻击我，你只要带好你自己的会员就好。结果现在谁害谁最多？嗯，攻击我的那些分析师害到会员最多。对、啊，我不需要讲谁，你们自己知道是谁。嗯，你也不需要攻击我，老头菇都过去了。我一直跟他们讲老头菇过去，很多都听不懂我讲的东西。嗯，很多人听不懂，听了我的人，大家很多人赚很多，我很开心，愿意相信我分析师，其实大家都赚很多，很多人是不愿意相信我，不愿意相信我 ，I don't care， 反正我从头到尾我就是只求对决的。一样，你股票市场，你愿意相信我，相信我，你为什么一定要每天赚个10%你就要走？然后好像我股票赔了10%，你就觉得好像我做了坏事？对。我不会故意害你的，嗯，我不会故意去害你的。我选的股票有价有量，嗯，就连四海，就连什么四海皆兄弟这张股票，对，差点讲成原本的名字了。哦，好怕。嗯，再说一次，不能啦，哈，四海皆兄弟这张股票，我会赶快进场。嗯，他今天有点跟你杀尾盘，哎，是，我都给你提示，到时候你可以看看我每个提示文不合的。哦，我们老头部都是这样子，给你盖一个奇怪的名字，然后以后再跟你讲说，哎，这张涨停是你的，我不屑这种事。我这两天就只有买这一单股票了。哦，好了啦，这个会员就知道了啦。哦，这个骗不了人了，好不好？哦，好。哦，先跟你讲，所以有没有要把握住行情？要。这讲一件事，每天可以看到涨停板，老师何其多。对呀。啊，为什么只有我在这边？是不是15975？是重播？嗯，是啊。说最低点。第四季低点。好夸张！这边一根红 K， 没有人这样讲过，啊。你怎么敢？对，啊。你怎么敢讲第四最低点？所以你就我需要当分析师，要拜托各位一定要参加我会员吗？需要，因为了解我的，光是工程师那一群人，哇，参加我会员就好多，因为他们喜欢跟逻辑好的人，工程师这样子，嗯，你要跟他理性沟通，你跟他讲不是逻辑话，他听不下去，我也是，你跟我讲不是逻辑话，我都是听不下去，啊，讲什么话我听不下去，你知道吗？那 CPI 就重要，一堆财经节目跟你找一堆财经的人，然后讲一堆废话，然后现在开始讲 CPI， 你们记得上半年他们都不讲，对，最近几个月开始讲比较大声。嗯，那上半年不代表他们错了一整年嘛？是啊，错了半年，从去年开始错，嗯，至少错半年。现在哇 ，CPI 公布前，哇 ，CPI 很重要，对，被我刁了一年，因为他们就不懂什么最重要，啊，所以你要找不一样的分析师，好不好？嗯，我要再强调一件事情，来来，这个也是一样，联发科来，我直接告诉你，联发科不到1000块我不走。哦，你没有听错，我要走至少1000块。哦，我就是这种股票，老天送给我礼物，为什么我要赚那么少？哦，请问你告诉我，什么赚那么少？真的不需要，联发科赚47%，我也要告诉你，来，我不要只是过去式，我今天告诉你未来式。今天晚上6点，明天凌晨6点要公布辉达财报，公布以后，嗯，然后紧接着哦，不久怎么样？小纳斯达克你要看它走势哦，你要看什么？辉达的 NVIDIA 的走势会不会创新高？有机会，有机会哦，是。有机会，昨天奥特曼那个事情，我们昨天 Fuse 讲清楚，没时间跟你讲，好，反正因祸得福，嗯。我记得就微软创新高，对对对，我年初是说要买最纯的是微软，对，然后后来又说辉达不错，有，我有印象，你有讲过，都有讲过，啊，对，都有讲过，赚微软赚多少钱？嗯，不好看，我买 TOT， 我故意先赔10%来，为什么？因为我叫你买 TOT， 你不会开户啊，可是我叫你股票市场，你基本上你就会下单了，按00687B， 对，可是我们害到你没有啊，你跟着我照做，你可以比我们都用会员价，你可以赚200%。你员工价，嗯，你员工价，你现在赚钱，员工价，对，有赚钱，对啊，现在你看。这个也赚了，你看，美公债殖利率是破底，要不是汇兑损失，现在早就怎么样？哦，早就创新高了，你知道吗？哦，你要懂这个我逻辑，就是要不是汇兑损失，我现在是300万，哇，绝对是300万，创，新高了，因为公债殖利率怎么样破底了？因为今天叶伦讲怎么样，通膨有大幅度的进展，嗯，对，所以今天凌晨3点的怎么样会议纪要，来来来看一下，要关注一下，这个关注一下好不好？嗯，关注来关注一下来。哦，冷笑话来来，关东主，我说你是关主啦，哦，关东主也可以啦。3点有费的机会机要，是这礼拜所有最重要的事都在明天。哇哦，费的公布会机要，对，这很重要，这非常重要，这大于 NVIDIA 的财报。哦 ，NVIDIA 的财报第二重要，因为决定股票。嗯，今天大盘涨，有些股票你觉得没涨，没有错。所以辉达、广达要涨要重要，因为00560、00878居然有加码。哦，对，00560、00878我没记错的话，它是减码尾串。
对，可居然加码广达，对，真的，哎、欸，我独家算出来了哦、喔嗯，这是只有我们福利社才有的、喔、是哦，是哦，我们跟陈彦老师讨论很久、喔，是哦，礼拜天我们开了多久会，对，也是开了两三个小时啊，很久都会，我礼拜天我都没有休息，研究资料研究很久这样，好、嗯喔，可是我喜欢这种日子，好、嗯喔，对你们来说，很多人我们要攻击谁啊？出国玩才叫是休息，对我来说，哦、喔，出国玩才叫休息，才叫游乐，对我来说，我的游乐是在股票市场。嗯，我觉得我很开心，好不好？六、哦、点 NVIDIA 公布财报，记得这件事啊、喔。如果以后要攻击我，你们直接打电话问那个老师。嗯啊，你为什么不像哲哲一样砸个钱吗？告诉自己很厉害啊、嗯，证明一下。你攻击我干什么？嗯，攻击我脸丢大了、嗯，因为我是股市赢家，丢击我，我至少做了多少事情的？嗯，都是公开预告在前面的。是啊，不要讲那种似是而非的话啦，那个都是话术，好不好？哲哲就是直球对决，好不好？一样。所以我都告诉你，这个最重要的事情，我都预告在前面、喔。NVIDIA 财报很重要，嗯、明天。广达、伟创最后的逃命坡，我只能叫逃命坡。逃命坡，我现在目前为止叫逃命坡，嗯、记下我。目前有可能改。好，最后逃命坡就是这一次、嗯，好不好？好，这一次有没有创新高？哦，哦，应该讲这一次，如果觉得你 safe 的话，你挑战新高就要先走，因为我姑且认为逃命坡，逃命坡就是不会创新高。嗯嗯。如果你真的要逃命坡要创新高，你就要看伟影可不可以先创。哦，伟影有机会，因为伟影是最纯的。对，怎么样？最纯的组装这些相关的对啊、哦，就是伺服器，伺服器组装哦，最纯的、嗯、对，所以你要先看伟影，再来看广达，嗯，才来看技嘉、伟创，嗯，这些股票先创新高、啊，记起来，我要帮助你、嗯。你看我已经唱衰一阵子老 AI 了、欸，我现在告诉你没有，为什么？行情总是在怎么样，半信半疑中成长。现在没有人讲到 AI 的，我来救你。哇，现在很多人要停损了啊，哦，赞赞，我也有停损一些啊，嗯、可是我告诉你，我宁愿追高，嗯，可是我有留广达一些。伟创我出掉、哦，我都告诉你了哦。对啊，节目这个前后对照都可以啊，有就是有，嗯、没有就没有。所以我今天节目很精彩，对不对？几分的？对啊，很棒。啊，还要结束了，结束了。每天他们打字打得很辛苦啦。中华，我爱中华、嗯，我爱中华。好，中华嘛，就是哈尔滨，中国最滑的地方，最容易滑雪的地方，它不就哈尔滨？所有盖牌股其实我都掀开来、啊，只剩今天最新的什么？那个四海世界四海皆兄弟。哎，四海皆兄弟。对，四海皆兄弟，有没有看到？四海皆兄弟，来恭喜中华股价连涨六天，今天再创两个月新高啊！这个一切预告在前面，所以我这些股票还没有，只剩这档还没接到。四海皆兄弟，接到就怎么办？我要告诉你，你会后悔莫及哦。这档股票好漂亮，低基期，这档股票好飙，这档股票原来我有听过，可是我没做过，因为我有听过我也做过，可是这一次我没赶上这一波，那不就跟威盛一样吗？那不就跟联发科一样吗？有没有听过？嗯，有。有没有听过？嗯、有啊。有。艾普有没有听过？赚48%，有创新高。智元也是一样哦。再跟大家讲啊，昨天我是讲3037，刚讲3037信心，你看多少大户看我们节目啊？我说打底很漂亮，有没有？哦，有、欸。要播重播吗？不用了，来不及的。所以一切的一切预告在前面，好不好？好。这个还要讲什么股票？差不多了。啊，美丽的。哦，美丽。哦，还有艾智元呐，智元你不要想太多，有机会创新高、哦。好，好不好？2439美丽。有没有？哦，这个也是很漂亮啊，它也是很标的股，好吧？可是我告诉你哦、喔嗯，这些股票赚钱的没有规定我一定要赚50%那种。哦，好，我出掉我也没欠你。哦，是因为我对你很好，对，没有分析像我这样子啊。嗯，没有分析像我这样，对我赚50%才走。假设我赚50%走，代表是任何时间你买，嗯，你都可以赚20%、30%啊。对，因为是创新高嘛。对对对。所以你要这样的分析师，所以四海之内皆兄弟。这礼拜还有明天还有。公布处理失业基人数，还要公布一年期通膨预期。对，明天这一个跟你讲。所以台湾股市唯一的问题，哦、如果是要说问题的话，是这两个公布会议纪要会不会怎么样有问题，嗯、还有 NVIDIA 财报、哦。我觉得这个，我是觉得我这个打三角形偏多，我不敢说一定。嗯、好、哦，因为大家对它期望比较高。对。可是费的公布会议纪要，我认为会有意外之惊喜，可能不止费的鲍尔跟你讲升息到尽头，他们也告诉你，可能升息循环周期可能怎么样结束了，结束或者是中位数。中位数、哦、就是那个矩阵图的中位数，哦对，点阵图啊，官员的点阵图。明年可能有机会是考虑哇，降息的幅度比大家想象中、哦，或者说哎、欸、真的有提到降息的啊，好、哦哦，明年有可能 哦，好不好？这个我那明年就可能就讨论那个中点阵图，然后升降息的预期有下滑，降息的预期、哦、就是说有可能要变降息的。哇，那可以很期待。明天讨论这东西哦，嗯、我先预告哦，不要明天播重播、嗯、哇，哎、欸、干嘛这个画面？哦，对，哦对、啊，就是公布会议纪要，是哦，就是点阵图，还有通膨的问题，哦、会讨论到，哇，又涨了，好刺激哦，哇，那要不要进场？好刺激，四海之内、嗯、怎么样啊？皆兄弟。
这档股票，我一切的一切是兄弟吗？我预告兄弟像吗？黄色的吗？哦，一切一切我预告在前面，你去想想看，你要怎样分析师？想清楚了，想明白了，参加完列，欢迎来电洽询0800668085，0800来帮一帮我。想想看，同样的会费，你要找最认真、最有天分的分析师，最受欢迎的分析师，比你还爱你的股票的分析师，用尽生命爱你的股票分析师，也欢迎加入我的 LINE 私讯我，告诉我你的需求。预祝各位能够赚大钱，谢谢各位，记得不要预设行情，谢谢各位。投资长呢是全台湾唯一一个事先预告15975，就是第四季低点的分析师，没有分析师跟他一样这么大胆的预告了，而他也是第一个也预告台股说得了不会跌的病的人哦。别的分析师呢是看线说线，而他是画线给大盘走，所以呢其实只要锁定我们的节目啊就可以赚到钱了，更何况是加入他行列的会员呢，他可以亲自带着操作股票哦，这个获利啊真的是非常的惊人，所以呢不要等待了，加入行列吧，电话请拨0800668085 0800668085，荣耀华尔街，我们再会。观众朋友注意哦，最近诈骗盛行哦，我只有三个官方账号，除此之外都不是哦。 LINE 小鼠 S178， Telegram 官方频道小鼠 A178178， Telegram 私人账号小鼠 S178178， 注意哦，我没有什么前面是 Z 的账号或者后面是 A 的账号，这些通通都是假冒，只有这三个账号，谢谢。如果觉得我们影片很有趣的，觉得有深度的，还蛮准确的，欢迎按照我们的影片，订阅我们的影片，按小铃铛，记得按全部接收，还要加我们的 LINE 以及加我们的 Telegram， 我们的 LINE 跟 Telegram 都是全台湾最大的一个财经频道哦，谢谢各位。摩尔证券投顾0800668085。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